宝子们，挖到一款超实用的安卓多开神器，必须安利。兼容 9.0 到 14.0 系统，关键是完全免费没广告，用着巨清爽，界面特别简洁。主页直接看已添加的分身，点右上角就能选手机软件来多开。最绝的是，它生成的分身是独立安装包，名字能自己改，包名版本和原软件都不同，装完能和原应用共存，彻底告别冲突。支持最多10个分身，免 root 就能用，工作生活分开用，同时管多个游戏号都超方便。还有游客模式，不用登录也能直接用，真的太良心了。需要详细了解的话，我会把网址链接放在评论区，有需要的自取。